今天我来教大家画一个小鸡简笔画。首先画一个大大的圆弧，这是小鸡的腹部，把背部也画出来，下面是尾巴，把前后连起来，接着画出翅膀，画一点褶皱，这是羽毛。头顶画出小鸡的鸡冠。还有尖尖的嘴巴。接着画一个圆圆的大眼睛。下面画小鸡的小脚，脚上的脚趾也要画出来哟。这样，一个小鸡的简笔画就画好了。